你有没有曾经想过，在网络上随便看到的一条片、一条信息、贴图，甚至球赛的经典画面，都可能好像实体艺术品般被镜头出售呢？而我们今次要讲的主题 NFT 就正正可以实现这件事。那究竟什么是 NFT 呢？这件事又对我们造成了什么影响呢？在介绍之前，不如访问一下图人，看看他们对 NFT 的认识和看法吧。哦，以我所知咧，NFT 就係一個編碼咯，佢就獨一無二嘅咁樣咯。其實我唔太清楚，但係我知呢樣嘢係依家時下最最興嘅一樣嘢咯。跟住好似係大家貨金喺度炒呢樣嘢，同埋係關於創作啊、原創藝術類嘅嘢咯。但係實際上，即係如果再詳細啲，我就唔太清楚了。我就不太清楚了，應該跟區塊鏈有關，它就是有個平台去做買賣的這樣咯。是不是我畫了一個圖，然後我上傳了在這個網絡世界裡面，跟著就看看有沒有人買啊，又或者是之類的樣。都不是太清楚，不過我知道現在 NFT 好像比較流行咯。影響就不太清楚，但是我知道不單止是澳門啦，其實世界各地每個國家或者地區都是有玩這件事咁樣咯，跟住大家都好像會炒這件事咯。我覺得應該要的，因為它始終是一樣虛擬貨幣的東西，就好像 Bitcoin 咁樣啦，所以這個虛擬的東西就應該受到政府的監管的。我覺得 NFT 這件事其實應該受到監管的，但是礙於人類的現在的那種觀念改變不了，還有這件事是一個很新興的東西，那就很難去造成一個統一，就所以這件事是必須要一個我覺得是國際的認可的一個統一機構，有一個標準才可以去監管到。 NFT又稱為非同質化代幣，個名聽落有啲難理解。其實佢同我哋所認知嘅比特幣一樣，係一種以區塊鏈作為背景技術嘅虛擬資產。不過 NFT 同比特幣並唔係相同嘅嘢，兩者嘅差異在於係咪同質化。先以同質化代幣比特幣嚟講，每一個比特幣嘅幣值都係一樣嘅，可以相互替代，亦都可以再分割成較細嘅單位。就好像现实生活中的货币亦都是同质化的资产，以100元钞票为例，每一张100元都具有同等的价值，任何一张100元都可以买到价值100元的商品，亦都可以再分割成两张50元，又或者是10张10元。但是 NFT 这一种非同质化代币就跟前面讲的货币有所不同，每一个 NFT 所代表的物件都不一样，可以是一张图片、一条短片，又或者是一首音乐等等多样的形式，彼此无法互相取代，亦都不可以再分割成更小的单位。得益于 NFT 去中心化的特性，当网络上的创作被打造成 NFT 之后，因为背后有区块链的技术支持，任何记录只要被放置在区块链上面，就难以被删改，被盗用的风险也都大大降低，安全性也都获得保障。而去中心化令它不受第三方机构所介入，方便直接透过现有的社群声量变现，不被平台抽成，形成一个点对点的交易系统。因此当这样的技术被应用在数位艺术品上面，那一件艺术品的原创作者转售交易记录通通都会被记录下来，并且是公开可见的。同时因为不容易复制的特性，持有者不需要太担心真品验证的问题，就好像是获得了数位创作的保证书，而原创作者也都可以指定作品的版税比例，所以当每一件作品转售的时候，作者都可以从中抽取一定的收益作为收入，打破了固有的买卖概念，令原创作者能够拥有一个可持续的收入，从而
吸引咗好多新进嘅艺术家投入呢一个行业。咁 NFT 又对我哋造成咗啲咩影响呢？其中一点最明显嘅就系增加咗市场嘅流通率。NFT 会喺区块链上面标记实体艺术品，又或者系数位资产嘅数位所有权限，甚至喺未来，我哋可以将房地产、护照、身份证等等应用喺 NFT， 亦都可以视作喺数位世界当中特定权利义务嘅认证。而呢一度嘅权利义务可以好单纯嘅系身份认证，亦都可以系所有权、使用权，甚至系受益权等等。而在医疗方面，病人可以将他们的医疗资料变成 NFT 出售给制药公司，令病人有能力拥有他们的个人医疗资讯，并且将它货币化，为那些愿意参与的人提供新的收入来源。这样的区块链技术可能会将病人置于医疗生态系统的中心，并提高健康资料的安全性、隐私性和互通性，将会完全改变目前的医疗系统。NFT 和区块链很可能会在未来几年之内会有越来越多被整合到医学和健康领域的案例。而 NFT 去中心化又有什么影响呢？ NFT 去中心化的特性可以透过其中一个 NFT 去连接并且检视网络上所有的 NFT 和资讯，同时亦都无法进行反追踪，令各国政府无法亦都无权去监管，民众的权益无法受到保障，但是同时亦都会令交易的自由度大大提高，可见 NFT 有好亦都有坏。我觉得还好的，因为 NFT 始终都是一样虚拟的东西，有它的不稳定性咯。我觉得都是一个比较值得去发展的一个产业，因为我觉得现在疫情或者这个现今这个环境下，其实网络是一个比较值得去发展的一个平台或者一个机会啦。咁跟住咁啱就出现咗呢样嘢，咁我觉得呢样嘢系值得去，同埋佢又同网络有关。咁跟住依家其实呢个环境或者现今啦，我哋都睇得出，其实呢样嘢都比较 hit， 同埋啱依家现今时代嘅我哋咁样，咁都系值得去发展咯。喺未来，虽然好多人担心元宇宙嘅影响同埋人工智慧嘅崛起，担心未来的世界会被人工智能主宰，但是这个仍然都是一个充满可能性的未来。即使 NFT 未能为我们带来重大的影响，但是无可否认的是，在这个时代 NFT 是去中心化的区块链技术是一个重大的里程碑。